近日台湾社会关注着一桩令人大快人心的事件，来自中国大陆的配偶小薇因鼓吹武力统一台湾的言论被移民署强制驱离出境。此事震撼社会，各界拍手称快，纷纷认为这位两面人终于得到了应有的下场。所谓两面人，指的就是一边享受台湾自由生活，一边却暗地里宣扬极端统战主张的人。小薇究竟做了什么惹怒众人？移民署为何此刻果断出手？让我们抽丝剥茧，深入探讨整起事件背后的始末，以及它对两岸关系与社会的冲击。小薇是她在网络上的昵称，其真实身份为一名中国大陆籍女子，姓赵。她嫁给台湾人，透过依亲管道取得在台居留资格，在台湾居住并育有子女。表面上，她和许多新住民一样，在台湾建立家庭，生活多年。然而在社群媒体上，小薇的另一副面孔逐渐浮出水面。她活跃于中国的影音平台，例如抖音和西瓜视频等，以嫁到台湾的小薇为名经营账号。在那些平台上，她发布的内容并非一般家庭琐事，而是带有强烈政治色彩，甚至公然散播对台湾不友善的论调。身为在台的中国配偶，她却频频对着镜头高喊祖国口号，这种反差让许多人感到错愕。事实上，小薇并非唯一这样做的人。近年来，在台湾的部分中国配偶利用自媒体频道向中国听众输出统战宣传，引起社会担忧。小薇正是其中最引人瞩目的代表之一。她的影片经常出现五星红旗的画面，言语中充斥着两岸一家亲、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之类的措辞。更极端的是，她不只宣称台湾迟早要武力统一，甚至在影片中夸耀台湾满街上插的都是这个五星红旗。这种明显不实且挑衅的言论，严重踩踏了台湾民众的底线。人们开始怀疑，这名嫁来台湾的新住民究竟怀抱怎样的政治立场？是无知妄为，还是刻意扮演统战棋子？种种疑问让小薇逐渐成为舆论焦点。小薇的统战言论之所以引发轩然大波，一方面是因为内容极具攻击性，直接鼓吹对台湾动用武力。对台湾民众而言，这早已超出言论自由的合理范围，而触及了国家安全与主权尊严的禁区。另一方面，小薇的身份更让人无法容忍她的言行。身为台湾人的配偶，她享受台湾提供的新住民福利，自由生活在民主社会，却一边利用台湾的开放环境，大肆宣扬要消灭台湾主权的主张。这种吃台湾饭、砸台湾锅的行为，被很多人痛批为背信忘义，活脱脱就是一个典型的两面人。当他的影片流传到台湾社群，引起了广泛愤慨，许多网友大呼，竟然有人在台湾的土地上喊着要武统台湾，这还得了？事实上，小薇并非第一个在台发表此类言论的人。2025年初，另一位知名的陆配网红亚亚事件已经掀起风波。亚亚本名刘振亚，嫁来台湾多年，尚未取得台湾籍，但活跃于 YouTube 和抖音等平台，以亚亚在台湾为号宣扬统一言论。他甚至拉着自己与台湾人所生的女儿入境，高喊大陆武力统一，台湾已经不需要别的理由。这些煽动性的影片经本地热心人士检举后，立即引起政府注意。亚亚案例使社会意识到，原来少数来台的新住民正在利用网络自由从事统战宣传，背后可能与中国大陆的对台统战部署相关。于是，一场围绕陆配统战言论的风暴开始酝酿。小薇和与他情况类似的陆配们逐一浮上台面。在舆论压力下，政府相关单位迅速展开行动。内政部移民署接获多起检举，指称有在台中国配偶透过短影音平台发表武统台湾、消灭中华民国等言论，这明显可能违反两岸人民关系条例等相关规定。移民署首先对亚亚进行调查，依行政程序通知他到场说明。调查结果确认，亚亚于其社群账号公然鼓吹大陆应武力统一台湾等，情节严重。2025年3月11日，移民署新闻稿公开谴责此类网红的不当言论，表示将依法处置，绝不宽待。依据大陆地区人民在台依亲居留办法第14条规定，移民署废止了亚亚的依亲居留许可，
并规定未来5年内不得再申请依亲居留，借此维护国家安全与社会安定。这一强硬举措等于宣告台湾不再姑息利用自由环境鼓吹侵略言论的行为。移民署的动作立即获得各界支持，认为此举是捍卫国家尊严的应有之义。同时，更多检举线索陆续传来，很快的，调查人员锁定了小薇以及另一位同样活跃发声的陆佩恩启。恩启是张姓中国女子，同样嫁来台湾并取得长期居留。她的影片内容也频频出现类似主张，例如赞扬解放军军演，展现强大军事实力，声称台湾是中国不可分割的一部分等。移民署对这2起小薇恩启案展开积极调查取证，并依法给予当事人陈述意见的机会。在搜集充足证据并会商陆委会等相关单位意见后，官方认定2人行为已严重逾越法律底线，必须严惩不贷。2025年3月21日，移民署正式对外发布新闻，说明对小薇和恩启的处分决定。新闻稿指出，中国大陆配偶小薇于网络发布多部影片，内容包含台湾满街上插的都是5星红旗等公然鼓吹消灭我国主权的言论。经查证属实，移民署决定废止其依亲居留许可，并将他列管5年内不得再申请来台依亲。至于另一位陆佩恩启，也因在影片中提及解放军演习、维护国家主权和台湾是中国一部分等类似的武统言论，移民署同样废止其长期居留许可。上述2人均被限令必须于3月31日前离境，逾期不离境者将依法强制出境。移民署强调，依法行政、维护国家安全及社会安定的立场坚定不移，对任何公然鼓吹侵略及消灭台湾主权的行为都将严正处置。这段措辞强硬的公告无疑传达出政府的明确态度：台湾社会的民主自由有底线不可践踏，越线者将付出惨痛代价。值得注意的是，移民署在新闻稿中特别驳斥了网络上的不实谣传，有些谣言声称政府未积极查处这类统战个案。对此，移民署严正澄清，表示早已全力投入调查，只是需要时间搜证与走法律程序，绝非消极不作为。移民署也借此呼吁广大新住民朋友，绝大多数的新住民都认同台湾民主自由的核心价值在这片土地上落地生根，希望国人团结一心，不被极端言论分化，一起守护我国的民主自由体制。这番话等于是在强调，小薇、恩启只是极少数的特例，不代表所有在台陆配的立场，同时警告某些心存侥幸者不要以身试法。消息一出，台湾社会一片叫好声，许多人拍手称快，终于等到政府出手，这种吃里扒外的统战分子该赶出去。然而，故事并未就此结束，真正的高潮出现在限期离境的最后时刻。移民署给了小薇和恩启约10天的自行出境期限，希望他们自行离开，避免进一步强制执法。但这期间的发展跌宕起伏，戏剧性十足。得到限期出境通知后，小薇和恩启表面上并未立刻束手就范，相反地，他们采取了引人注目的陈情行动。2025年3月28日下午，小薇与恩启在各自台籍丈夫的陪同下，联袂前往台北博爱特区的总统府前抗议。2人当街拉起一条白布条，上书斗大的诉求：还我母亲权。他们声称，政府驱逐他们出境的决定，等同剥夺了作为母亲陪伴子女的权利，是对婚姻与家庭人权的践踏。因此，他们试图透过公开陈情，恳请总统能够网开一面。当时，他们还将陈情书递交给总统府卫兵，指明请求转交给总统，希望最高领导人能听见他们的声音。这一举动立刻引发媒体关注。2名因武统言论遭驱离的陆配，竟然公然承认台湾总统的权威，跑到总统府前请愿求情。这是否意味着某种妥协或认错，还是仅仅出于母亲对孩子的不舍？现场照片和新闻画面显示，小薇和恩启神情激动，声泪俱下，高呼自己是被不公平对待。他们强调，身为母亲不应被剥夺与孩子团聚的权利。尤其小薇更是哭喊着我爱我的家，也爱我的孩子，试图以亲情打动社会大众。然而，许多台湾民众并不领情。
在网络舆论场上，绝大多数声音认为这不过是他们企图扮可怜、转移焦点的一场戏码。有网友冷笑道：当初鼓吹武统的时候，怎么没想到孩子？如今要被遣返才想起自己是母亲，真是可笑。的确，他们的母亲牌打得虽心酸，但很难让人忽视其本质错误。社会舆论主流认为，母亲身份不能成为言论出格的护身符，更何况正是他们自己选择说出伤害台湾的话，如今面临后果再来讨情，未免太迟。或许察觉到社会同情有限，恩琪选择遵守命令，默默离台。3月31日当天是最后期限，恩琪依约出现在台北松山机场。傍晚6点35分，他搭乘班机飞往中国成都，低调的自行离境。相较之下，小薇则采取了拖延抵抗的策略。截至3月31日晚间，桃园国际机场所有飞往中国大陆的航班都已结束登机，仍不见小薇踪影，她逾期未离境。这表示小薇公然违反了限期出境的规定，企图赖在台湾不走。有人猜测，她可能幻想政府不敢对她一个手无寸铁的妇女怎样，或者背后真有什么强硬势力撑腰，使她存有侥幸。不论原因为何，小薇的拖字诀让事件进入最后摊牌阶段。对此，移民署没有犹豫，期限一过，他们立即召开紧急会议，准备执法行动。社会大众也屏息以待，到底政府会如何收场？会不会真的上演现场驱离的一幕？2025年4月1日一早，移民署召开临时审查会，一致决议对逾期不走的小薇执行强制出境。随后，移民署人员前往小薇位于新北市的住所，将她带至新北移民专勤队控制现场。消息传出后，大批媒体记者聚集等候，同时还出现了一群特别的送行者。这是由 YouTuber 八囧等民间人士号召的民众，他们在网络上发起欢乐送行动，要亲眼目送小薇离开台湾土地。八囧作为当初积极检举亚亚、小薇等人的反共网红，此刻现身小薇住所楼下进行实况直播。他语带讽刺地说，跟国台办关系良好的中配就是小薇，现在我们就在他家楼下，准备送他回深渊。从他的话中不难听出，坊间盛传小薇之所以如此嚣张，背后或许与中国国台办有所联系。有人怀疑他得到中国方面的暗示，要坚决不走，制造事端，以利北京宣传台湾迫害爱国配偶的舆论。因此八囧等人更希望亲眼见证他最终不得不被驱离的时刻。中午前，小薇终于现身，在移民署人员的押解下前往桃园机场。当他走进机场大厅时，立刻被媒体长枪短炮包围。此时的小薇神情愤懑，情绪激动，突然对着四周高喊起来：我不服，我做堂堂正正的中国人，请问全世界，我在台湾爱家爱国，被台湾当局强制驱离，我有错吗？这声嘶力竭的喊话在机场回荡，引发现一片哗然。只见他满脸通红，泪水横流，似乎充满委屈与不解，反复质问自己到底错在哪里。小薇边走边喊：我爱我的家，我爱我的国，有错吗？我在台湾又没有做错事，为什么要赶我走？这番叫嚣，彷佛他才是受害者，一时间令人错愕。然而在场的人们心里清楚，小薇口中的爱国指的是对中国的爱，而他犯的错正是以这种所谓爱国之名做出伤害台湾的事。当他高喊爱家爱国有错吗时，许多旁观者心中浮现的回答是：爱你的国或许没错，但跑到我们国家来宣扬侵略就大错特错。现场目击的网友事后描述，小薇那一刻的样子既愤怒又狼狈，她拖着简单的行李，四周闪光灯和摄影机对准她，她却无力改变结局。最后在移民官员护送下，小薇通过安检登机，她被安排搭乘中华航空，于下午2点10分飞往中国广州。在这之前，移民署原本定妥她搭乘下午4点30分飞上海的班机，但为了迅速完成遣送，临时改为较早起飞的飞机。可以说，台湾方面不愿多做拖延，一刻也不想让这位不受欢迎的人再多留。随着班机起飞，小薇终于离开了台湾的土地。机场送行的人群发出欢呼般的掌声，一场闹剧落幕，许多人长舒一口气。有人感叹，这真是大快人心。正义虽然有点绕路，但终究到了。
在社群媒体上，网友纷纷留言：走，好，不送。台湾终于清除了一颗老鼠屎。整体民意对移民署的强硬执法给予高度肯定，甚至希望当局对类似案例一律零容忍。从此，小薇这个名字成为台湾社会讨论两面人时的一大反面教材。被强制出境前后，小薇并未哑口无言。其实在事情败露之初，她便通过中国的平台为自己喊冤，制作了一段长约3分钟的自白影片。在这段影片中，身处台湾家中的小薇对着镜头泪如雨下，语带哽咽地倾诉自己的委屈。影片的标题相当引人注目，叫做嫁到台湾的小薇称自己的话被人断章取义抹黑。小薇一上来便哭喊：我是大陆人，我嫁来台湾，我有我的立场，我有我的想法，我在中国大陆长大的，我不爱我的国，难道我来爱你吗？她一边抹泪，一边激动地强调自己爱中国是天经地义，在台湾发表爱国声音也应属正常。他反复申辩，我没有危害台湾，我也没有恐吓台湾。如果你们觉得我哪里不对，可以先给我一个警告，告诉我你在台湾这片土地上不能发布这样的作品，不能这样喊。你告诉我，我不喊，我不说就是了。但没有人告诉我不行。小薇声称自己完全不知那些言论会惹麻烦，如果早有人提醒禁止，他本可以收敛。然而现在事情曝光，他却被当成全民公敌，令他百思不得其解。接着，小薇诉苦说，他的短视频被人恶意偷走，并在台湾的媒体上播放，使他平静的生活一夕巨变。他哽咽地描述，自从台湾新闻报道他的影片后，他走在街上经常被认出并遭人辱骂，精神饱受打击。镜头前，他一脸无辜地质问，为什么台湾那些男同胞要来抖音上偷我的视频？你们是小偷，把我的视频拿去 YouTube 和电视台播，现在对我个人的生活和安全造成这么大影响，你们负责吗？他痛斥那些将他影片揭露出来的网友双标，认为他们为了赚点流量不择手段，严重伤害了他。小薇愤愤不平地说，你们这些人可恶，今天为了钱偷我的视频发布，你们的良心呢？你们损害了台湾人民的教养与素质。他把责任全推给揭发他的人，指控别人抹黑他，迫害他，全然否认自己言论本身的不妥。除了怪罪他人，小薇还试图给自己的行为找理由。她在影片中特别提到，之所以会开始做自媒体拍影片，是因为丈夫收入不高，她想替家里减轻经济压力。由于在台照顾家庭，无法出外全职工作，她才选择当起自媒体博主，希望赚些外快补贴家用。所以她把拍那些所谓爱国影片形容成一种分担家庭压力的手段。言下之意，她并非真想宣扬仇恨或对抗，只是为了博眼球挣钱，因此才迎合某些大陆网友的口味。这就是小薇自曝的捧中踩台背后唯一理由，为了生活。然而这番解释非但没有博得同情，反而引来更大哗然。小薇的自白影片在网上曝光后，台湾和中国两边的舆论反应都十分强烈，但基调却截然不同。先看台湾这边，多数民众对他的说辞不以为然，甚至感到愤怒。一位台湾网友看完影片直斥，太离谱了，难道在台湾鼓吹武力犯台，还要政府逐一提醒不能说？3岁小孩都懂这种话，不能乱讲，他却装无知，好丑陋的理由。的确，在台湾人眼里，小薇所谓不知不能说根本站不住脚。大家普遍认为，言论自由并非毫无界限，鼓吹对台湾的暴力侵略已超越容忍范围，是任何有常识的人都该明白的禁忌。更何况小薇已在台多年，不可能不知道台湾社会对武统议题的敏感。他如今装无辜，把责任推给他人，只会让人觉得他死不悔改。台湾舆论因而给了他极大谴责，许多人在社群上痛批他是恶人先告状，永远别让这种人再进来。也有人同情地关心小薇的家人和孩子，认为她一时贪图流量，结果害了自己也连累家人，其丈夫小孩平日怎堪左邻右舍异样眼光。可惜小薇似乎没有深刻反省到这一点。在中国大陆方面，网民对小薇此时的表现也表露出不同看法。事件刚开始时，一些中国网友曾赞扬小薇有爱国心，在台湾也不忘祖国，甚至把她和亚亚等人视作爱国烈女的形象。对台湾当局处置，
他们义愤填膺。然而，当小薇的类似影片传回中国网络后，不少中国网友对他的态度也突然转向嘲讽和批评。有人讽刺他，爱国是发自内心的，借爱国去赚流量是丑恶的。这话毫不留情地指出小薇把爱国当生意，引发中国网友的反感。还有网友翻出他先前在台湾拍影片时那种嚣张自信的模样，嘲笑道：貌似之前他态度最硬最无畏，现在怂了，更酸。有人说啊，原来都是做生意，早知如此何必当初，甚至直接点评，这种人对国家统一起不到半点作用。可见相当部分的大陆网友并不打算力挺小薇，反而认为他是为了个人名利炒作爱国，结果出事后就哭哭啼啼，给爱国者丢脸。这种舆论氛围对小薇而言可谓当头棒喝。他原以为在祖国同胞那可博得理解支持，不料却被贴上假爱国真逐利的标签。中国网友的翻脸让小薇发现自己夹在两边都不是人，台湾不要他，中国网民也瞧不起他，真是里外不是滋味。除了网民的反应，更大的压力来自官方角力。小薇和恩启遭处分离境，表面上看是台湾内部执法问题，但由于牵涉两岸人民关系，很快引发两岸官方隔空交锋。当台湾移民署对小薇、恩启做出处分时，北京方面立刻表示了强烈不满。中国大陆的国台办及国务院台湾事务办公室在2025年4月1日小薇被遣返当天，公开谴责台湾当局的做法，声称此举是践踏两岸婚姻群体权利。国台办发言人批评说，许多大陆配偶远嫁台湾，为了家庭辛劳付出，如今却因为一句爱国的话就被驱逐，这是对大陆配偶婚姻权、亲子权的粗暴侵犯。北京方面刻意聚焦在小薇是孩子的母亲这点上，大打亲情牌和悲情牌，指责台湾政府的做法不近人情。这个论调显然呼应了小薇此前还我母亲权的陈情，也是在为中国国内舆论塑造一个台湾迫害无辜妇孺的形象。对此，台湾的陆委会立刻反驳指出，小薇等人的武统言行已严重伤害台湾人民感情，更违反相关法律，台湾政府的处置合情合理，请北京不要颠倒是非。陆委会强调，言论自由并非毫无限度，鼓吹侵略的言论在台湾社会不能被接受。这场隔空交火使原本个人的行为上升到两岸政治口水战的层次。除了国台办外，中国外交部发言人也在记者会上被问及此事，照本宣科地表达坚决反对。他们批评民进党当局绿色恐怖，打压认同中国的大陆配偶，并声称两岸一家亲的连结不应被政治操弄破坏。北京当局显然想借题发挥，将小薇、亚亚等个案包装成政治迫害的例证，以博取国内同情，同时抹黑台湾政府。然而，这种舆论战也出现了耐人寻味的发展。北京不仅声援小薇们，还把矛头指向了揭发他们的人和更广泛的台独势力。原来，随着亚亚、小薇事件在网上发酵，有部分中国网民将怒火对准以巴囧为首的检举者，他们认为是巴囧这些人在台湾煽动舆论，导致大陆配偶受害。因此3月25日前后，中国官媒对巴囧等反统战人士进行了点名攻击。国台办更是语出惊人地抛出了一句16字狠话，称这些在网络举报陆配的人必遭严惩，不会有好下场。虽然没有指名道姓，但大家都知道指的就是巴囧等台湾反统战的 YouTuber 与社运人士。几乎同时，中国一些媒体也配合炒作，扬言台湾那些所谓台独帮凶将被纳入惩戒名单，甚至有北京背景的人士声称收到来自全中国各地网友的323封举报信，点名包括民进党立委刘世芳、网红巴囧等11人是台独帮凶，未来要对他们终身追责。一时间，庞佛北京要替小薇他们报仇雪恨似的大动作制造舆论攻势。台湾这边对此嗤之以鼻，但也感受到中国出招的异常。民进党政府官员痛批国台办是在做贼喊抓贼，明明是中国自己利用言论自由搞统战，结果反怪台湾依法处理。中国大张旗鼓设立举报台独奸细专栏，甚至鼓励民众检举，这种文革式手法在台湾社会看来极其荒谬。然而北京的种种动作
某种程度上正中了巴囧等人下怀。巴囧在直播中得知国台办点名自己后，幽默地笑称被敌人点名真是光宗耀祖啊。他丝毫不受恐吓，反而认为这证明了自己揭穿统战行为奏效，才会引来对岸如此恼羞成怒的反应。小薇事件余波未了，又演变出更多后续发展，将两岸之间针锋相对的态势推向新的高点。首先是在台湾内部，政府开始研议更加全面的因应措施，以防范未来再有类似事件。2025年4月上旬，移民署向所有已在台定居且取得户籍的陆配寄发通知，要求他们在3个月内缴交丧失原籍证明的公证书，也就是证明自己已经依法放弃中国大陆户籍，如果逾期不缴，将撤销其在台户籍登记。这项举措引发一些讨论，因为按照我国法律，大陆配偶规划台湾籍时本就需放弃中国国籍，但过去执行上或许有漏洞。现在当局来一次总清查，显然是要杜绝陆配借由双重国籍在台湾久居却心系他方的问题。移民署对外解释说，此举是依规定办理，奉公守法的人无需担心。话语间暗示，只有那些不遵守规范、心态可疑的人才会被波及。虽然这更多是补强法律程序，但在小薇事件的脉络下，被视为政府对陆配社群祭出的另一剂预防针。其次，在民间舆论和学界也纷纷提出建言，讨论如何防堵统战言论对台湾社会的渗透。有学者指出，言论自由并非无边界，鼓吹战争侵略的言论应视为煽动暴力的一种形式，可以透过立法更明确禁止。也有人建议修改相关移民规定，例如延长陆配取得身份证的年限，目前为结婚后居留满6年可申请规划，有人主张延长到8年，并取消一些依亲来台的特殊优待，以免有人钻漏洞，为真心融入台湾却快速取得居留权。在社会上一些公民团体论坛中，甚至传出激进的声音，建议冻结陆配来台名额，或对陆配言行加强监督。但也有理性的声音提醒，不能因少数害群之马就污名整体陆配族群，大多数陆配是遵纪守法、认同台湾的。总之，小薇事件让台湾社会上对陆配议题的讨论白热化，不同立场者激辩不已，但一点共识是明确的，在国家安全和民主价值问题上，台湾必须更加警觉，绝不能急于统战渗透以可乘之机。另一方面，事件在中国内头也被持续发酵与利用。2025年4月4日，前述主角亚亚刘振亚居然出现在中国官媒的专访中，他接受《环球人物》杂志的采访，大谈自己如何在台湾遭到民进党政府的猎杀。他继续扮演受害者角色，声称台湾当局针对他只是开了个头，以后还会有更多人被清算。他甚至狂言，这道口子从我这里开始，暗示台湾已掀起打压统派的恶劣风气。尽管身在深圳接受专访，刘振亚仍对镜头叫嚣台独死路一条，完全没有忏悔迹象。这篇专访在中国媒体大肆宣传，目的无非是塑造他为爱国英雄惨遭迫害的形象，同时将台湾政府描述成恐怖政权。事实上，熟悉台湾的读者都知道，亚亚在台受到的只是法律制裁，并无任何人身伤害，但中国宣传显然不在乎事实，只求营造情绪效应。许多大陆网友看了报道后义愤填膺，声援亚亚，同仇敌忾地，痛骂台湾欺负手无寸铁的妇女。北京对这些陆配的利用不仅止于舆论层面，甚至发展出罕见的法律动作。2025年11月13日，令人震惊的消息传来，中国福建省泉州市公安局发布了一则悬赏公告，公开对台湾网红巴囧进行通缉。公告称，经认定巴囧等人欺凌、迫害在台大陆配偶的行为，已涉嫌煽动分裂国家罪，欢迎提供线索抓捕，赏金若干。这是中共当局首次对境外的台湾平民开出悬赏，赤裸裸地将自己国内的反分裂国家法等法律延伸套用到台湾来。消息传到台湾，舆论哗然，堂堂中国公安发布通告，要跨境抓人，何其荒唐！这举动被视为北京报复小薇、亚亚事件的又一疯狂举措。同一天，
远在中国的小薇亚亚们纷纷跳出来叫好。刘震亚亚马上在抖音发布影片，高喊报仇的时间到了。庞佛得意洋洋，觉得祖国替他出气。小薇也在自己的大陆账号上表态支持，转发相关消息。看来北京的强硬行动不仅是向台湾政府施压，也是安抚这些为他卖力的统战网红，告诉他们祖国会撑腰。然而北京的非常手段在台湾只引来更大反感。台湾政府严正声明，巴囧是台湾公民，中国的法律管辖不到台湾人身上。这种荒谬的悬赏公告毫无效力，只凸显中共政权的可笑与霸道。民进党更批评北京此举无异于国际黑道行径，只会让台湾人民更寒心，更反感统一。巴囧本人则在直播中幽默地回应，看来我更不敢去中国旅游了，怕被你们领赏金的人盯上。他的轻松态度获得许多台湾网友赞赏，大家留言鼓励他继续揭露统战真相，不要被恐吓。而中国悬赏抓人的荒唐剧码最后也只停留在口号上，并未产生实际作用。让我们把视角转回小薇本人，她在4月初被遣返大陆后又经历了怎样的际遇？或许有人好奇，小薇口口声声热爱的祖国是否给了她更安全美好的生活？事实却出乎意料，甚至带点讽刺意味。小薇回到中国老家，据传在贵州省境内后，起初确实继续活跃在中国的短视频平台。他一方面控诉在台经历，另一方面似乎也关注起家乡的一些民生问题。据网传消息，小薇返乡不久就拍摄影片指控当地村镇干部不作为，拖延一笔补偿款的发放。他在影片中点名批评贵州关州镇新场村的村支书，说自己为了争取该项补偿金而拍片维权。这一举动相当大胆，小薇等于是在中国内部揭露基层官员问题，这对一个刚从台湾案底缠身回去的人来说，无疑带有挑战官方权威的意味。果不其然，据小薇后来自述，她很快就遭到了当地公安人员的关切，有公安找上门来，语带恐吓的要她删除影片，不许再上网闹事。小薇为此又录了一段哭诉视频，声称自己因反映村官问题被公安威胁要抓她，让网友为他评理。然而耐人寻味的是，小薇在哭诉遭公安恐吓后不久，态度突然出现180度大转变。他删除了相关控诉影片，转而又发布新影片，开始对外开枪。这次他把矛头指向先前在台湾批评过他的人。庞佛想转移注意力，淡化自己与中国官方的矛盾。同时网络上开始流传一张照片，声称是当地公安局发布的警情通报。通报内容危言耸听，称小薇联合境外反华人士预谋串通抹黑，炒作虚假事件，造成极其恶劣影响，因此涉嫌颠覆国家政权罪、境外间谍罪，已被公安机关刑事拘留，由国安部挂牌督办此案。乍看之下，庞佛小薇因为在网上闹事，被中共以最严重的罪名抓了起来，结局凄惨。然而这个警情通报的真实性随即受到质疑。有媒体发现，小薇的抖音账号在所谓6月28日被刑拘之后，仍持续每天发布影片，一直到7月初都很活跃。若人被关押，怎可能还自由上网？因此，台湾事实查核中心研判，网传的那张刑拘通报很可能是伪造的假文件，并非官方真正发布，很可能是网友恶搞，或者有人蓄意制造谣言，以讹传讹。毕竟中共通常不会如此高调公布涉及国安罪名的拘留通知，尤其对象还是个不算知名的小人物。不过即便小薇被捕，这件事后来证实是误传。从整段插曲中，我们仍可看出几个重要讯息。首先，小薇回到中国没多久就卷入与地方政府的纠纷，可见她性格中那种好出风头、争强好胜的一面并未收敛。她也许以为在中国内部发声比较安全，殊不知大陆并无真正的言论自由，他一碰到当地官员利益就吃了瘪。其次，他确实受到了公安警告，即便未被正式拘留，也显示中共对他这类有过前科的人其实并不放心。如果他不能老老实实晋升，一样可能被秋后算账。再者，网传他被控颠覆国家罪，哪怕是假消息，也点出一种舆论的期待或想象。不少中国网友
其实并不介意他被自己政府收拾，他们也许觉得这种在台出丑、回国添乱的人，最后被抓反而大快人心。从小薇身上，我们看到了所谓两面人的悲哀。他满以为忠于祖国就一切有靠山，结果当他哪怕稍稍不顺从中国官方意旨时，一样逃不过高压统治的阴影。他赞美的体制并不会给他真正的自由，这番遭遇可谓尝到了现实的苦果，让人不胜唏嘘。小薇事件发展至今，我们不禁要问，像他这样的两面人究竟图得了什么？在台湾，他为了点击率与私利大放厥词，最终丢掉了安稳生活和居留权。回到中国，他原期盼成为爱国英雄，却很快发现自己不过是颗可有可无的棋子，稍有不慎还可能沦为替罪羊。他两头不讨好，可谓下场凄惨。然而这正是给所有人上的一课。对其他仍在台湾生活的新住民来说，这个案例明白揭示了法律和民意的底线，认同台湾尊重民主法治是在台立足的基本前提。如果心怀他念，试图利用台湾的自由空间做伤害台湾的事，最终只会搬石砸脚，自食恶果。2025年这几起陆配统战言论案件后，已有传闻指出不少陆配网红赶紧封口转型。据报道，亚亚事件爆发时，曾有其他在台陆配的抖音账号连夜删除影片，停止发表政治相关内容，甚至改铺起了美妆和菜谱，生怕被发现成为下一个目标。这证实了许多人先前的猜测，有些陆配网红过去热衷拍统战片，未必都是出自真心爱国，多半只是为了迎合中国网民口味赚流量。一旦风头不对，他们转身比谁都快。这种现象也让中国网友感叹，看清了某些人的真面目。从台湾社会角度看，小薇们的出现是一个警钟。我们乐见多元文化，也欢迎来自各地的新住民在此落地生根，但绝不容许有人身在曹营心在汉，甚至充当渗透破坏的工具。民主社会尊重言论自由，但自由不代表可以喊杀喊打、宣扬颠覆。这几起事件后，许多原本对陆配议题不甚关注的台湾民众也开始重新审视相关政策。例如，有些人在反思，过去对陆配取得居留权和身份权的程序是否过于宽松，未来是否该增加忠诚度审查机制。然而，也有人担心因此引发对一般无辜陆配的不公平待遇。毕竟，小薇、亚亚这些人只是极少数害群之马，广大陆配仍是家庭成员和社会一份子，不应被集体贴标签。在这中间要取得平衡，考验着政府的智慧和社会的包容力。至少目前透过个案处理、法律规范及强化教育宣导，可以起到一定下阻效果。同时，应鼓励更多新住民融入社会，公开声明支持台湾民主价值，形成良善的力量来冲淡极端声音。回顾整个事件脉络，我们看到一个令人唏嘘却又发人深省的故事。小薇以一己之私纵情于两岸之间的缝隙，结果落得里外不是人，名誉扫地，家庭破碎的结局。从台湾的角度来说，移民署果断出手遏制了这类现象蔓延，保护了国家尊严，这是值得肯定的。正如移民署重申的，对任何鼓吹侵略、消灭台湾主权的行为，坚决依法严处。我们有理由相信，小薇已被列入黑名单，就算5年管制期满，他恐怕也很难再获准踏上台湾土地。毕竟他的不知悔改昭然若揭，在强制出境时仍大喊我有错吗？可见完全没有省思。对于这种至今不觉自己错在何处的人，我国社会的共识是明确的，不知悔改者这辈子别想再进来。这句话或许不是正式的法律条文，却道出了民心所向。它既是对小薇的警告，也是对所有心存敌意者的宣示。台湾敞开大门欢迎善意的朋友，但对于企图破坏我国自由民主、危害国家安全的人，绝不姑息养奸。那些试图扮演两面人的人，不妨以小薇的下场为鉴。请记住，在这片珍惜自由的土地上，忠诚与诚信是做人的根本。如果一边享受这里的好，却一边做着吃里扒外的事，那么等待你的将是法律的制裁与社会的唾弃，而你自以为倾心效忠的对象，也未必真会庇护你周全。反之，许多新住民在台湾落地生根，
找到第二故乡，因为他们真心珍惜台湾的民主自由，愿意遵守这里的规范，与台湾家人一同生活成长。他们正是团结台湾的一部分，为我们社会带来更多元、更丰富的元素。小薇事件的尘埃虽然落定，但带来的思考将长久留存。它提醒我们，自由社会有自我防卫的责任，民主制度不是毫无底线的纵容。面对别有用心的渗透与挑衅，只要我们团结一致，严守法律与价值观，就能筑起坚实的防线。未来或许还会出现类似的考验，但相信经过这次风波，台湾社会将更趋成熟、冷静的因应。最后，用一句话总结：人在做，天在看。对于那些两面人，我们不欢迎他们的到来。倘若有人不知悔改，一意孤行，那么请永远记住，这辈子别想再进来。